姊妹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亚纳族人是圣经里面代表黑暗的权势，所以我们在地上会有黑暗的权势来控制我们。那亚玛利人是代表圣经里面代表我们的肉体，所以我们认识神其实有两方面的缺点，也是两方面的难处。第一就是我们的肉体，我们会比较被我们的肉体支配我们。例如，我们为了想睡觉不聚会，我们为了自己得了利益会欺负人家，我们为了某种原因我们会撒谎，这是肉体，我们都一生都被肉体的捆绑住。那另外一个就是亚玛利人是黑暗的权势，因为撒旦不肯放过我们，因为我们与撒旦之间已经迷来眼去很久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不是一出生就认识神，我们从小就是在恶的里面想的都是恶的东西，所以我们这么多年的恶的东西，一下子要离开我们的习惯是不容易。所以民数记的第13章其实讲到我们人生在地上的两个仇敌，一个就是亚纳族人，所以我们永远记得亚纳族人代表什么？黑暗的权势。所以我们随时要警惕黑暗的权势无孔不入的来寻找我们。就像彼得后书里面所讲的，仇敌就像吼叫的狮子，遍地游行，寻找可吞吃的人。所以很多不认识神的人，他们在我们认识神的人，真的很可怜，他的灵魂体都被撒旦控制住，他所做的事情不由自主。所以保罗说：“我立志行善，由得我行出来什么？有的。”每个人想做好事。每个想我今天开始，我一定好好用功，我好好爱我太太，还没讲了多久就一巴掌就过去，对不对？就是肉体被控制住了，没办法。我今天开始，我从来不撒谎，一遇到一些利害关系的时候，他就开始撒。就是肉体，我们肉体控制我们的灵魂，我们就不认识神。那肉体的背后一个黑暗的权势，他就跟你哪里有神？没有神啊！如果有神，你的神这么有爱，世界上为什么发生这么多不公平的事情呢？你一想好像又对了。为什么这么多这个女孩子被杀被卖呀？这么多孩子被虐待呀？对不对？那些做坏事的人怎么会活得这么快乐啊？对不对？那些讲谎话的人为什么都做到高位啊？你会想这种东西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是黑暗权势的代表，他们就是仇敌的代表。仇敌，他是有权柄，他也有能力，所以主耶稣说，这个空中掌权的都给谁啊？就是撒旦，这是神的计划之一。神的计划之一，空中掌权的暂时的权柄是给撒旦，所以撒旦是非常有权柄的。很多人说我是无神论者，无神论者就是属于撒旦，因为他不认识神。你这选择题只有2题。没有第3题，你选第3题就是表示什么？就是错嘛，很简单嘛，对不对？答案就是1就是2嘛，对不对？你选3，那对还是错啊？错嘛，这很简单的道理。所以没有第3题答案。要不就信神，要不就不信神。你信其他的，就是答案是错误的答案。所以这个真理要非常非常清楚。所以我们在生活上面，我们遇到难处就是这2个敌人。第一个是什么？亚玛利人，是我们什么？肉体是我们的敌人，对不对？所以圣经经常告诉我们，那个钉死你的肉体就是得胜的，对不对？肉体是我们的敌人，我们多少事情想做的做不出来，很想去关心它，就是不晓得怎么做，对不对？就肉体。那肉体用什么来对付呢？肉体就用信心来对付，就相信我们信主那一天开始，我们的肉体就被钉死。不要相信，你看到他肉体动来动去，你说你已经死了，不要在那边唬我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不接受肉体的指挥的，阿妹吗？对，你可以不接受肉体指挥，你可以钉死他的，因为耶稣基督已经为你钉死在十字架，也就肉体在你的生命里面是没有权柄的。但是你不认识神的人，肉体比你的灵魂还要大，他会违背良心做一些事情，因为他肉体不大，但神的儿女不。所以肉体虽然看起来是活的，事实上它是什么？它是死的。就用信心来对付它。肉体不是跟他辩论，你越辩，你辩不赢肉体的。
对不对？你辩不赢肉体的，肉体一直需要你就这样来，不要讲，一定是虚假。所以肉体有信心，所以12个人去，有10个人看见的东西跟另外2个人看见的东西不一样，其实他们看见的东西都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亚那族人高不高大？高大。那10个人的撒谎啊？没有啊，是事实。但是另外2个人是用信心去看这件事情，所以我说肉体对付他不是用辩论，是用什么？信心。这样做，用准备你在软弱之后，你不要去辩，神在哪里啊？为什么有神啊？因为有神，为什么发生这种事情啊？你讲这些东西，就表示说你比神还要厉害。有没有看过《王牌天神》啊？王牌天神有没有看过？有。那个男主角一天到晚什么？金凯瑞。哦，一天到晚埋怨嘛，这个倒霉，那个倒霉，这个倒霉，那个倒霉。如果他是神，也不是这样子的神，是神火大。有一次下来找他，你是觉得你比我厉害是不是啊？好，我去度假，给你1个礼拜做神好了。有没有看到？有，对不对？他一出去的时候，哇，他就很潇洒的出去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行了一大堆愚昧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后来听到这么多人跟他祷告，都受不了，对不对？就想个办法，对不对？今天祷告的东西用裤床藏起来，不到1秒钟，整个房子都满了，就这样。全世界70亿人口，20亿人口是信耶稣的，对不对？每个人跟神祷告，你说一下子file就满了嘛，对不对？他想不行，用电脑来回答，对不对？还没回答就爱捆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是最好的一杯咖啡了，对不对？他不晓得他是神啊！一讲了咖啡，马上什么哥伦布的好咖啡就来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他吓一跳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人都以为自己是神，对不对？你要用自己的方法，所以肉体你必须要用信心来对付它，承认自己软弱，我就是软弱，但是神是刚强，我就要跟随神，我盯死我的肉体。人家说你啊，叶子你不是要撒谎啊？我本来就撒谎，我们是撒谎的。对不对？所以你讲我撒谎，我不会觉得很羞耻，对不对？反而你说我从来没有撒过谎，那你应该羞耻。有没有这种人啊？没有。对对，从小就开始撒谎了。小朋友，你爸在哪里啊？我不告诉你，对不对？他根本不知道啊，不是不告诉你啊，对不对？我从小就开始撒谎。所以你认识自己就是最大的释放，阿们吗？我们遮遮掩掩就是最大的痛苦，我们完全释放。对，完全是。就肉体要用信心去对付，仇敌要用权柄去对付。权柄从哪里而来？从神而来。所以你要认识神，你不认识神，你就没有权柄。刚才有成弟兄为一方弟兄祷告，地上捆绑，天上有捆绑，这个是神给的权柄。这个这么大的权柄，地上捆绑，天上有捆绑，地上神听你指挥的。是不是这意思啊？是嘛，对不对？神听我指挥的，我就是天国的大使，我在这边签了合约，我的主国就要认同这件事情的。所以你权力大不大？大。这么大的权力，他能交给一个小孩子吗？不行。所以基督徒要长大，你才会有权柄。神不能将个权柄给一个孩子去使用这个权柄，对不对？一个国家不可能将原子弹的开关去给小孩子。权力太大，如果这个小孩子不知道，他乱按一通就出问题，他一定会给一个非常成熟。所以基督徒没有权柄，是因为你不认识神，你生命不够成熟。如果神给你这个权柄，那这个神就没有智慧。所以为什么有人祷告神听，有人祷告神不听？你就要考虑，你是不是还没有长大？你不认识神，神怎么给你权柄？如果神给一个权柄，不认识神，那你遇到你的人真倒霉，对不对？得罪你2句就死了，对不对？凤主那边捆绑他的口，口一被捆绑就吃不下东西了，对不对？凤主那边捆绑你的眼，对不对？那全部变瞎子聋子，对不对？你这个世界不是世界。所以今天最重要的东西，我们再温习一下：亚玛力人代表什么？肉体。肉体用什么对付他？信心。所以不要再看自己肉体。你坏是事实。我常常说，神都知道，这你不知道而已，对不对？事实就承认事实，认罪悔改。主，我就没有用，我就求你帮助我，我就是没有用，我有用我不要找神，对不对？就好像病人来到医生面前，最厉害的病人讲：叶弟兄，我交第一次我交给你了，对不对？哇，你一交给我时，我压力很大，
我想听爸爸去救你啊，我就是不了解，我去问人啊，对不对？那最蠢的病人你来到说，啊，医生你帮我照个片子好不好？好，照嘛，照完以后，第二天来了，啊，给我开个绿色药，1天2次好不好？好啊，绿色没有用，红色擦一擦好不好？也好啊，我一点责任都没有，为什么？他自己在做医生。看了1年，他说我没有看好，我说对不起，你都没有给我看，你是在做主，我哪里有责任呢？他没有话说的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最怕是什么？就是将责任交给你。今天我们也是，亚纳族人是代表什么？黑暗权势。黑暗权势用什么对付他？权柄。权柄。所以黑暗的权势，你不要跟他辩，不要跟他吵，不要跟他弄什么权柄，奉主的名。奉主，你奉什么的名？你是奉你个人的名，还是奉你财富的名，还是奉你智慧的名？我们是奉主没关法一样的权势。所以，我们知道这章的13章的真正的原因以后呢，我们首先要从第9章里面稍微温习一下。第9章就讲到以色列人出埃及过第2次的逾越节，对不对？逾越节正月初1，就像我们中华民国的这个民国1年，就是西元这个1911年，那一天就是推翻满清政府开始，那个叫做民国1年。以色列在埃及是做什么的？做奴隶的。奴隶有没有国力啊？没有。奴隶没有国家，没有国家是没有日历的。日本有没有日历啊？有。现在是什么天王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大部分的国家都根据西历在做，但是每一个国家自主的国家都有自己的什么历史。所以以色列历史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神跟他们讲，从他们离开以色列之前，叫他们宰了羔羊，将他的血涂在门窗门楣上面的那一天叫做逾越节，也是正月初1，就是以色列的国开始。网上不是讲过一天叫5772嘛，5778嘛，对不对？5772就以色列到建国到现在，他们认为是5770岁，就是从那一天开始，以色列的国逾越节开始动。虽然他们还没有建国，但是神已经将这个建国的实际的经历告诉他们。逾越节是以色列的建国的第1年，所以到了民数记，我们看到他过了第2次的什么逾越节，意思是从出埃及记，其实出埃及记我上次讲过说，出埃及4章其实讲的时间是1年，1年的历史在出埃及记。利未记27章其实讲的是1个月零20天。所以你这个时间概念对，你读创出利民生读起来非常简单。那这个就是帮你们抓重点。如果你没有抓到这个重点，你读了10遍出埃及记，你也不晓得他用了多少时间。有多少人知道这个事情？有几个人知道？对不对？哇，读来读去，读得很熟的。其实出埃及记整个是1年的时间。神要他们做会幕，神要教导他们律法。你的利未记就是要他们献祭，全部的时间是1年20天。那到民数记才是真正的38年，因为他们在旷野40年，38年时间都在民数记。那生命记讲什么？生命记重复神从出埃及记开始一直到民数记，神重复他的命令，不单只告诉以色列人，还告诉全世界的人。所以不是只有给以色列知道，给全世界人知道。那我们从第9章开始，他们来到民数记的时候，他们是过第2次的什么逾越节？过完逾越节的神最后一次在旷野给他们一件命令，就做2个什么银号，记得吗？他们会幕祭司这个很多事情都做完了，最后一个命令就做2个银号。银号做什么用啊？那个时候60万大军，200多万人，你要去找人，大家集合起来难不难啊？难啊！所以以前最早就用旗嘛，你有没有看过啊？你看过春秋战国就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过三国啊？对不对？这个曹操出兵的时候，就骑兵要起就有旗子嘛，对不对？你呢跟着就是步兵，对不对？你的要怎么走法，要怎么打，用旗子，也看得比较远。后来就发明用什么吹号，所以你看都是吹号，吹起床打仗庆祝，所以2只银号，它的声音有弱有强。有高有低，有长有短，有快有慢，这几个 possibility 弄起来以后，就所有的命令就是用吹号来做决定，很清楚，对不对？
所以第9章过完逾越节，第10章做完税号以后，神说你们现在可以进入到迦南地。走了几天就发怨言了，3天。这个人真的很糟糕，对不对？所有事情都讲得清清楚楚了，大家明白了吗？明白，凡耶和华所吩咐的，我都遵守，对不对？以色列最喜欢讲这句话，就跟我们基督徒一样，对不对？我都听神的，对不对？神讲什么我就听什么。还没有讲完3天，走了3天以后就发怨言，发什么怨言啊？累不累啊？累。旷野又热，虽然有云柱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要搬东西啊，整个会幕拆下来的东西要不要搬啊？要搬，对不对？每个人有工作做，越走越辛苦，就每天想到说啊，火锅啦、蒜啦、这个五花肉啦，对不对？太高兴了就开始发怨言，怨言会传染。开始一定是一个人，啊，那个人可能是姓叶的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怎么啊？如果在埃及多好啊，对不对？我都不用给钱就可以吃到火锅了。他们在埃及不是做王呢，是做什么？奴隶，做奴隶，乱讲。我们做基督徒也是一样，有些遇到困难是，哎呀，早知不信主了，有没有这样的想法？有，我们每个基督徒都曾经离开过神，阿们吗？曾经离开过神，神呢真的很大的问题。我们一有事就牺牲神，对不对？事上忙就牺牲神不举，没钱就牺牲神不服侍，对不对？没时间就牺牲神不祷告，都牺牲神。神是第一个被我们牺牲的。我们很少的牺牲事业、牺牲家庭、牺牲自己来侍奉神，没这种人。所以我们埋怨神。如果你是神的话，你找的基友。古时候的皇帝，你每件事情都是要吾王万岁万岁万万岁呀，对不对？你每件事问神，为自己一早被拖出午门就搞掉了。神从来没有这样对我，神一直用恩典慈爱的对我。所以有人埋怨，一个埋怨听到以后，韦俊听到了，何弟兄听到了，就一直埋怨。哎呀，对呀对呀，啊，你吃五花肉，你加草，你加蒜，我加葱，对不对？他就讲越怼越大，讲的整个以色列民族都发怨言。神听到了，神说不要走了，停下来。我刚才教你们的，你说都懂，还没有走到3天，你又发怨言。神有的是时间，是不是？神不受时间控制的，神有的是时间的。吃亏是谁呀？我们是受时间空间限制，浪费1天就是什么？就是1天，浪费1秒就是1秒啊，弟兄姊妹。神是不受时间控制的，对不对？他有的是时间呢，他在等你嘛。你好好学嘛，你学不好继续学嘛。所以发怨言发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连摩西都发怨言。这么多人跟他吵，累不累啊？对。如果风一出，每个都跟我发怨言，我也跟神发怨言啊，对不对？你呼召我来职场服侍。这么多人，每个人都讲这个事情，我怎么办呢？神啊，你求你纪念我，要我不要出母腹算了。我是原谅祷告。母腹认识神了，他不敢埋怨神，他埋怨自己。我最好不要来到这个世上。神看到摩西痛不痛啊？你看摩西这么认识神的人，他都会什么？发怨言。说发怨言是我们人正常的标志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们在发怨言里面学习，那就是成熟的人，阿们吗？长大成人就是这样子。小的时候1天发10个怨言，长大以后10天发1个怨言，再长大以后1年发1个怨言，还是会什么发怨言？但是为了度量生命不一样，很多的事情在你看来根本就摸不着你，你发什么怨言？那你在地上爬的基督徒就不一样啊，谁都能够踢到你，谁都能够得罪你，你就会被发怨言。如果你生命够高，人家摸不着。所以这篇告诉我们说，发怨言以后，神不但只没有惩罚他们，他跟摩西讲：“你一个人太累了，你找70个人来帮你忙。”所以我们现在丰益主也是，我不是一个人做，我说不是弟兄姊妹的帮我做，对不对？而且我是照着民书记的做法来给大家做，每个人该做的事情做好，我也很少的干涉你们。我觉得我这个领袖啊，真的是很愿意放权力，我全部让你去做。你有问题我来扛，工作你去做。
对不对？所以你们就要主动去做。我不会说你做的怎么样，你做的怎么样，我很少这样子。但是我所要求多的事情，我都经过祷告过，都应该去做。所以你不要以为我开玩笑，我不太会很认真的，除了开道很了不起，他不太需要太认真，对不对？你这跟你讲，你愿意做就会去这样做。所以很多事情我交代的，我希望你们了解，就神的旨意，我们要好好用心去做好。整个团体里面每一个人都做好每一件事情，这个团体就会长壮，对，法则就会发怨言，怨言是会传染。所以我常常跟弟兄姊妹，你有困难你来找我，直接来找我，我跟你讲，不要发怨言，怨言会传染。所以他们一发怨言，神没有惩罚他们，有爱摩西告诉他找70个人，找完70个人以后，有2个人不高兴，因为那70个人突然就选出来，哇，他们可以从神来的智慧，又被灵充满，就讲灵的话，讲神的话，有2个人不高兴，就是摩西的哥哥跟他姐姐亚伦跟比利还不高兴。所以你看人啊，真的很麻烦。用几个人那个不高兴，用那个人几个不高兴，对不对？那大家躺在那边，大家都很高兴，对不对？反正大家都不用用。你看我们小组很好啊，对不对？谁都不管谁啊。很多教会也是这样子，哎，谁都不管谁啊。但牧师嘛，所以很多牧师都老死啊，对不对？就累死了，对不对？一个人做所有的事情，那是养100孩子，开幼稚园，没有一个人能够成功。带导美丽，服侍美丽，对不对？贪望美丽。还一大堆问题，你说那个牧师不累死才怪。所以我的小组啊，我很了解，我不要累死我自己，每个要做事情，每个要签预约卡，不是跟我离约，是跟谁离约？跟神离约。我成全，让你有机会服侍神。你不了解，你可以问我，我比较新主，比较时间比较久，我可以告诉你这个人是在哪里，你可以慢慢学习，一步步来学习。所以70个人都用好了，都是培训好了，有2个人不高兴，你的敌伪了摩西，你的神当场发脾气，让米利安一下子之间变成什么大麻风？什么叫大麻风啊？大麻风是会传染。教会里面有没有大麻风啊？有大麻风，会传染。所以我们做过利未记的时候，大麻风不是真的是讲到我那个大麻风是一种皮肤病，它会传染。就讲到我们肉体上的毛病会传染。懒会传染，勤劳会传染。你开一家公司，一家成功的公司，他的勤劳会被传染，阿们吗？一个好的学校，你看建中、北一女，他的读书风气会被传染。一家不好的学校，就是打电动玩具、讲书话、看电影、disco 就会被传染到。一进去里面，哎呀，大一啊，不要读书了。我儿子一进到法学院，今天好像刚刚那个王弟兄走了，对不对？王正台这个弟兄，他是宣院长的女婿。他现在是职棒的会长，他接我一个朋友赵守国跟我们说，他是接他的位置。哦，他以前是东吴大学的校长。去要读书，我就是，我说，弟弟啊，法学院的要好好认真。学长说先玩2年。我说那个学长啊，有2个目的，第一，律师执照不好考。最好你们都考得上，他3分就可以上了，对不对？7分就可以变大学，他想害你。第二呢，那个学长根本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哪里可以就先玩2年了？哪里不玩了？我们时间不多，弟兄姊妹信主以后能不能玩2年？不是。小娟开始服侍神，好好的爱神，真的，好好的服侍神，好好爱神。神让你意想不到的人生充满了精彩，阿们吗？我们人生为什么愁眉苦脸啊？因为你不走在神的国度文化里面，你走自己的道路，每天碰墙壁、碰这个碰那个，累得半死，一死3手一摊，什么都拿不走。你走在神的道路里面不一样，让你看见神为你设计的生命是何等的荣耀。你就是贫穷里面，你也会经历到丰富；你是害怕里面，你也进入到平安。这个世人不明白的事情。这世人不明白的事情，世人权力越大，他越害怕，对不对？每个人听他的时候，他才怕；每个人反他，他越怕。所以你无事不怕，但我们不是，我们经过死荫幽谷，也不致受到什么伤害，是死在死荫幽谷啊，那就不要有信仰。走过死荫幽谷，但是什么？不怕伤害。
但是我们一走到时间，哇，我死了，我死了，主还没有死，对不对？我们常常都是啊，一要哇，我死了，对不对？过几天要看到他还在那边，对不对？就待在死荫幽谷，死荫幽谷就要走啊。神没有说你们要停在死荫幽谷，没有啊，我们要走过死荫幽谷。我也不怕遭害，我的生命会成长，我的生命会成长。所以比利亚一埋怨神的时候，神马上就惩罚他。你看摩西为他祷告，他才比较恢复。当所有事情内部的事情解决了，家庭的事情解决了，神13章开始要开始洗了。他们来到巴兰的旷野，巴兰是以色列最南端的地方，就是以色列从南方进入以色列的门呐、进入以色列的门就是巴兰的旷野。家里的问题没有对付掉，你属灵的生活会有困难，会有困难。以色列族里面的问题没有解决，你的属灵生命会有困难。所以，我们第一，我们要服侍神，我们家里问题要解决。家里问题解决不是你去告诉他你要怎么做，你要怎么做，不是你不是做暴君的。家里问题解决很简单，你将家里的问题交给神，你放下你自己，你放下。我有太太有孩子，我们一家相处得非常好，感谢主。如果我们家里你的家庭里面先生不信主，或者太太不信主，太太，我信了主，我要服侍神，我也希望你一起来服侍神。我礼拜天要去，我礼拜四主日要去教会，其他时间我可以跟你请假，这2个时间我定下来。这就是服侍神的开始。你跟他讲清楚，你跟神讲清楚，你看神怎么做这个事情。你跟老板也可以这样讲，老板，我是基督徒，我礼拜天不要叫我加班，你端午节叫我加班，不是礼拜天，不是礼拜天，我要去。礼拜4中午我要参加小组，我希望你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去参加小组。其他时间，你看你的老板会从头到脚尊重，否则他问你，哎，叶医师啊，你是基督徒，这礼拜天就开刀啊，还是看门诊啊？他取消，因为你活不出神的名，对不对？不要跟世上协调，世上协调，他不但是侮辱你，还取消你，还得罪了神，你跟神谈。所以跟家里交给家里，不是去管辖他们，要他不是，就讲清楚。所以家里的问题解决了，米利安跟亚伦的问题解决了，族里问题解决了，神从13节开始就要他们开始走。你呢，告诉他，你每一个族要找一个人，一共找了12个人。这12个人呢，告诉他们说要去看一下迦南地，神为什么做这件事情？为什么大军进去以后，为什么找12个人？为什么？啊？你们读有没有读到这种问题？信心的时候，考验谁的信心呢？当然就是领导人的信心。但是神知不知道他们没有信心啊？知道。神知道没有信心。那神为什么做这件事情？知道自己没有信心。对。神给我们的难处，就让我们看见我们的糟糕的头顶。了解我在讲什么吗？因为我们没有难处，都觉得自己很厉害。众人都跌倒，我不会跌倒。这句话谁讲的？彼得讲的。厉不厉害？厉害。第一个跌倒，还跌倒3次。如果没有那个机会，彼得一生见主里面，你看我众人都跌倒，我都不跌倒，对不对？神很清楚他，就是小文讲的没有错。我们不知道自己难处，神要你环境要你怎么知道你的难处在哪？我们都是不配的人，否则我们到了最后都以为自己是神行太好，对不对？很厉害，预先清理啊，我们都不配的。所以神有些功课要你学，要看到自己的不配，我们需要依靠神，我们神真属依靠他。所以神知道他们没有信心，神也出于爱，这个60万大军动起来容易，还是12个人动起来容易啊？12个人动起来。他12个人去了迦南地，经过了多少天啊？
40天了，不是1天就回来。迦南地是太漂亮了。什么叫1天就回来？就是空空荡荡的，被有人叫说，你看看那个房子好不好？我一进去什么都看不到的，2分钟就看完了。如果我进到房子，哇，有名画，哇，又沙西米的，又烤箱，又什么东西，哇，好多，我2个月都出不来啊，对不对？太好玩了。意思就是讲，迦南地真的什么？很丰富。他们派12个人进去，看到都是事实。12个人都回来，看到什么事实？看到肉体的事实。亚玛力人看到黑暗权势的事实，亚纳族。所以10个人就很害怕，就开始又要埋怨。有2个人说，他们第14章讲，他们是靠他们自己来攻打我们，而且讲了一句话：神已经离开他们，因为这个地要赐给谁的？亚伯拉罕。如果这个地要赐给亚伯拉罕，就是表示说神对迦南人已经没有任何的希望，神已经弃绝他。所以这个事情只有2个人看见，谁看见了？摩西跟迦勒看见，其他的人没看见。这些人跟迦勒、约书亚是不是一起长大的、啊？是不是一起受法律啊？一起的，像很多弟兄姊妹一起听课、一起培训。为什么有人走得比较好，有人走得不好？信心跟认真的关系。你认真，你就会走好；你没有信心，你就走不下去。所以不是用理解去分析，你最后信心里面会看见真正的真理，你就会有智慧。你没有信心，你看不到真理。所以圣经里面一句话：如果没有信心的人，就像海上的浪一样，对不对？一下子飘起来好像很高，一下子就低下去没有了；一下子那个波浪很漂亮，一下子就没有了。后面讲了一句非常严格的话：这些人就是没有信心的人，不要想从神那里得到任何东西。所以我们没有信心，就不能承受神的产业。人非有信，不能进神的国。原来的意思就是不能承受神的产业。所以第13章告诉我们说，神用爱来帮助他们，也显出他们的没有信心来。摩西也做了一件错误的事情。摩西可不可以在那个时候很清楚明了的用统帅的身份跟他们讲，一定要进去，可以做这件事情？就好像我做一个领袖的话，你们有些事情不同意我讲，但是我知道从神来的，我会坚持做下去，我坚持。但是神也准许这个事情发生，所以他们在里面探望了多少日啊？40。神说40天代表你们在里面看到的事情，信心不够，1天换1年，要你们在旷野走40天，学习这功课。神很严厉。我说神有的是什么？时间。这40年走下去，不信的仍然什么？不信。所以神给这些不信的人603550人，除了2个人迦勒跟这个约书亚，从头到尾信到底，其他603550人减2，其他人不信就不信。神难不难受？难受，全部倒闭这个。今天我们也是，神给我们机会传福音，给我们机会认识神。但当主耶稣再来的时候，不信的人全部要被领走，就结束。所以从民数记里面，你会看到这么多跟我们生活上有关系的信心的生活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一段民数记里面，光这40，这个子龙已经讲得很清楚，所以我再告诉大家里面的道路、真理、生命有些什么启示，跟大家在生活上面用得更清楚。13章里面最主要2件事情，第一，迦南地虽然是什么美好，12个人都同意那个是什么地方啊？牛奶与蜜之地。但是牛奶与蜜之地要得到这个牛奶与蜜之地，需要什么？信心跟权柄。阿们吗？阿们。产业虽好，也需要你自己去得着。阿们吗？凡你脚掌所踏之地，神才能赐给你。我们不能凭空想的，主啊，我做皇帝，所以那个叫白日梦。对，做皇帝就开始要读书。
对不对？做皇帝应该做什么？做皇帝应该怎么的？一步步做。你要做医生，做记者，做任何的东西，你要做好的厨师，都要一步一步去什么？去学习。带小组也是一样，我们要带好这个小组。你不但是在神的面前要祷告，也要放下你自己。你要怎么带？每天想，我要叫什么小组做得好，讨神的喜欢，让小组里面的人得到益处，一步步走。神看见你的心的时候，你用信心跟权柄，神就会让你小组成长。否则的话，神多的是时间，慢慢学。有些教会几百年，越来越少；有些教会就是这么多人，讲到最后呢，就喊出奇怪的口号：人数不重要。我们是重质不重量。其实质也差得不得了，对不对？哪有量呢？没有量就不会有质，你知道吗？你生个孩子，怎么可能坐下又是天才，又是钢琴家，又是领袖，又是高尔夫球高手？你要生4个才行，这是。你怎么可能一个人变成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所以质量多，质才会好。一家公司应征的人很多，他的质才会什么？好，才会好。量不多，来嘛，好不容易拉了一个就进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只注重质，看不起量的，对这神的话。神说愿万人什么？得救，不能一人成文。你却说质不重要，那量不重要，那你觉得神在讲废话？量重不重要？重要。量重要，只有领导的好，神与同在，质一定会好，阿们吗？阿们。神一定会好。所以今天我们要了解，我们在生活上面，天是这么美好，神是这么美好，但是在我们日常的生活上面会有2种试探。我再温习一次，一个是亚玛力人，对不对？它代表什么？肉体。我们肉体会试探我们，对付肉体最好的方法是什么？信心。我的肉体已经被钉死了。你拿我没办法，所以浮在我身上，我就拿我没办法，对不对？自己用信心钉死肉体。第二个，黑暗的权势是什么？亚大主人。信心用那个亚大主人，敌人用什么对付他？权力。用什么权？我们就低头做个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今天为了小娟，为了玉光，我们感谢你，这2个新来的弟兄姊妹加入我们天国的行列。主，在他们里面有信心，在他们里面有权柄。主，我们在日常的生活上面，我们不看环境，因为环境是虚晃的，只有信心才是传到永恒的。主，我们的肉体是何等的软弱，我们会失败，我们会悲伤，我们会软弱，但是主，我们相信你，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情。只要我们顺服走在你的道路上面，你一关一关的给我们带过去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黑暗的权势何等的猖狂，但是我们是属于神的。如果神不同意，我们头上根头发也不能受到伤害。主，我相信你的，我相信你的愿意。谢谢我们主，今天中午再给我们2个新的弟兄姊妹，但愿这2个新的弟兄姊妹成为我们一生走在神道路里面的同伴，让我们只见到你的面为止。谢谢我们主，奉耶稣基督的名。阿们。